老圈们，欢迎来到藏物周大玩具分享频道。今天分享亚尔特家的这个蓝素体，我是灰色的限定版。首先看一下他们家的这次的包装盒，盒子比较大啊，整体来说比我想象的素体盒子要大一些的。然后正面是它这个人物分绘，图描大小，背面是它这个官图里的这三个素体做出来这个挥拳动作。然后配件上来说，首先呢，这次给了这个他们家的这个祖传地台，这个地台真的是很大很大。哎，怎么说呢？占地儿，只能这么说，占地儿。这么点小人物用那么大的地台，真的我觉得意义不大。然后一个说明书，描绘了这个它所有的这个配件量，然后替换的这些手型，手型给的还是很多的。那么说到手型，我们来看它的手型。手型给的还是真的是挺多的，一共是算上本体的拳头手，一共是7对。第一对是这种比较大的这种放松或者说是抓取、托举啊都可以。然后第二就是龙爪手，素体的这个细节还是有的，血管上这些东西都有描绘。然后五指开合的持枪手，握持手。这个握持手是比较巧妙的，它并不是一个动手啊，而且给你开出来的这个缝隙，无论是你是夹一张牌啊、夹烟呀、吃物啊，都是可以的。然后最后一对是直枪手，然后本体上的这个拳头手，头雕一共是3个头雕。首先是这颗无面头，其实最早看光头的时候，我总感觉无面头会像一个就是面具一样那种状态，但是其实它这个有点像泥塑捏出来那个原始的那个脸型而已。特色上来说，我觉得就不是那么好看了，没有特色。然后还有一个没有涂装的人脸头，五官做的还是比较英俊的。然后本体上的这颗带着胡须的针头，这个头它还给你了一个防穿帮的一个后脑勺，这个是有点意思的。好，配件全部说完了，那么我们来看可动。首先从上往下走，低头，整体联动下来的低头幅度，然后抬头的幅度，左右旋转，头部的可动是相当可以的，而且这个蓝素体还做出来这个脖颈的问题。然后大臂的平台，它平台的话，这个肩胛最好覆盖上去90度。然后这里有一段旋转，然后大臂这里有一段旋转，因为这头有个双旋转。手肘、手部的可动就是这个靠的这个一点点的这个关节。虽然说肩部这里头也给了这个蝴蝶肩，但是说实话意义不是特别大。我把2个手臂全部往前掰，它是做不到交叉的，正常来说做不到，需要掰一下到这种幅度。然后往后掰的话，没有什么呢，就很紧，掰不动了。然后胸腰的可动这一条是没有问题的，后仰前倾。然后腹部这块的腰部，它的前后只有一点点啊，只有这么一点点，左右的幅度也非常小，而且很紧。旋转的话，只能旋转这么点。大腿的前踢，如果说你把这个调整正位的话，也就90度吧。后踢，但是干涉会让一些部分，比较丑啊。如果说你怕这个话，正常的后踢就比较小了。一字马需要调整，也就到这儿了。这里有段平转，但是很紧，非常紧，掰的手疼。然后膝盖、脚部接地、前脚掌。OK， 所有的可动我都介绍到这里了。然后我们来说一下它这次把玩的缺点，重头戏来了啊！首先最大的诟病是它这个手肘，我们给你放下，看到这个裂纹了吗？
我到手时候还没有这么大的开合度，但是随着把玩，这开合度越来越大，而且每个手臂的这个地方有个白痕，这只手也有白痕，然后它的这个缝合度也有往开裂的可能性，也见白了。你放下来时候还好一些，就伸直的时候，它这个缝隙并不是特别的明显。同样，这个也是，就还好一些。但是，一旦往前掰，这缝隙就裂出来了。我到手的时候，昨天到手的，还没有这么大的缝隙。随着把玩的缝隙越来越大，这个我觉得它这是设计上和材料用度上的一个问题。跟群友里也看了一下，几乎所有的无论什么颜色的都是这个问题。那它就设计上的有一个瑕疵，这个如果说去找它换的话，我觉得问题也不会解决掉的。然后它这个肩部这个是为了防穿帮嘛，它为了遮挡。但是呢，其实说白了，它这个就会有一些干涉，就是你这样或者把它压上去，都会有干涉。但这样的话会显得抬的会高一些。但如果说你把这个到这下面，你就抬的位置就会差一些，这是一点。然后蝴蝶肩其实做出来了，但是也相当于没做出来，意义不大，角度太小了，非常小。然后说到这里，说这个腰部特别的紧，而且腰部这里还有个问题，如果我说我把腰部这样旋转，我抬腿，这个腿是抬不动的，直接锁死了就。它这个设计这会儿我们没去拆它，我不知道它这设计是怎么干涉掉的，就你抬不动，你看这个能抬，但是这就抬不动了。如果说我回正，就可以抬起来了。如果说转到这个位置，这腿也抬不动了。所以说有一个最大可能性就是它的这个腹部这儿设计的这个怎么说呢，过于前倾了这个肌肉，然后就导致跟大腿的这个位置进行了干涉，就你只要旋转你就抬不动了，这是大腿这里的问题。然后屁股这儿，你如果前倾的太厉害，这里头是有穿帮，然后这个屁股这儿，因为它这个缝隙它这个做的有点低了，你在把玩旋转时非常容易就出现这个裤裆的塞到下边去了，你再弄出来就很费劲啊，这也是一个问题。然后继续往下，脚，其实很多群友也在吐槽，做这个脚真的是有必要做那么大吗？这个脚掌还好，但这个脚趾做的真的是，人类有这么长的脚趾，真的这美型度真的差了好多。一下这大脚丫子，我的天哪！到手时候我就觉得大拼珠，真是有点无语。是我订了2款啊，另外一款还没有发货，白敷的啊。这个限定是在小红书订的，所以说到的比较早一些。整体来说就是关节的阻尼感还是很紧实的，然后呢，美型度还是有的，整体的这个人物的美型度还是有的，这个肌肉的分布啊，造型做的还是很漂亮的。最主要就是这个材质和设计上，我真的是觉得为什么这个设计师设计时候不把玩吗？就这个一扭身我就抬不动了，这个太逆天了。谁家素体也没有说腰部这个微微旋转，这腿都抬不动了，完全抬不动。真的，这个是真的，实在是无语啊！真的是无语啊！这个设计，然后就是材料的问题，就这最大的诟病了。我估计玩伸长的会整个裂开的，应该会整个越来越裂。这个也是一个隐患吧。这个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设计成是这种状态的。整体来说，反正价格在那摆着了啊，100块钱左右的一个素体，然后很紧实，虽然说可动有一些干涉，但是摆着玩的话还是能接受的，大不了坏掉再买一个，对不对？然后现在我还没有打算给他找衣服，所以说后期看看，也许给他配完衣服后再说吧。暂时因为灰色这个我本身就没打算给他配衣服。这种肤质的话，原本我想给他做成银华那种类型的一个人物的，因为当时看到了这种头雕嘛，但是没想到到手后是这种，真的是无面，一点细节没有，直接一个平滑的一个这个面具，这个是有点那什么的。我看看，蚂蚁头雕，挺适配的，大小还是可以的。蚂蚁这个大头也是可以配它的，成这个头。好了，今天就教到这里，拜拜。对，我不知道大伙儿的这颗头是不是同样的这个问题。哦，这颗头是这颗头，它只有一层一圈的这个掉漆，我不知道是掉漆还是嘛，就很亮，应该是磨蹭的这种蹭漆蹭下去。问了小红书的这个客服，昨天问的啊，一直还没回复我，不知道上班后能不能有人回复这个东西怎么去处理它。